来看到是关于中台轩岚路的动态现在是已经发布它的海上警报了，而路上的台风警报呢，很有可能是不排除会有发布的这个机会的，预计可能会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的凌晨、清晨这段时间可能会发布它的路上的台风警报。所以来看到是目前它的整个暴风半径呢，它暴风圈其实是有扩大的趋势的，而且很有可能会升级为强台。再看到是它整个路径来看呢，是它的暴风圈可能会碰到我们台湾陆地，目前看来呢，是台湾的东北部跟北部地区可能会在这个暴风圈范围之内，所以北部的水库是有渴望可以完全解渴一次灌饱饱的。那再看到是它因为这个陆上警报呢是有发布的机会，所以提醒您要做好这个防台措施之外。专家说到呢，台风是一个流体，不是一个圈圈，所以呢，不要以为说要在圈圈之内才要做防灾，这是个错误观念。所以建议您这2天最好是待在家做好防台工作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